陈意涵执导的电视剧《幸福近在咫尺》是小说改编的吗？网上有没有跟这部作品类似的小说呢？让我们一起来看看吧。由陈意涵执导并主演，王子奇、高胜元、张百佳、裴丽妍、夏若妍等主演的奇幻爱情网剧《幸福近在咫尺》。该片是陈意涵首次担纲导演的作品，讲述围绕失恋症候群女主角蒋依依展开的一场奇幻爱情故事。幸福近在咫尺聚焦于都市人的情感状态，讲述了蒋依依在偶遇守护者方木野后，情感和生活被彻底改变的故事。一向以乐观积极形象示人的陈意涵，此番饰演了一个职场情场双遇危机的元气女。此次与陈意涵上演对手戏的是新生代演员王子奇，干净阳光的形象与守护者相当契合，而守护者身份的设定更是看点满满，令人格外期待这段奇幻恋爱将碰撞出怎样的火花。此外，幸福近在咫尺还聚集了高胜元、张百佳、裴丽妍、夏若妍等一众实力派与新生代演员，他们或化身职场精英，或演绎人生赢家白富美，以各具特色性格鲜明的都市男女形象诠释这段梦幻而错综复杂的情感羁绊。在当今演艺圈中，演员演而优则导，往往让观众认识到更多元化的自己。本次大发陈意涵也终于迈出了跨界的第一步，在幸福近在咫尺中首次担任导演。在广大观众眼中，陈意涵一直是实力演员和元气女神的代言人，而且还是一位会写诗、摄影、创作的才女。然而虽然颇具才气，也曾有身边人劝其转型导演一展才华，但陈意涵还是希望自己更加精进，因此并未急功近利。直到去年，他才做好一切准备，执起幸福近在咫尺导筒。对此他表示，我一直很期待并渴望挑战导演身份，生活中迸发出新奇想法都迫不及待地想与大家分享。这次终于站在导演这个位置，才明白导演需要对台前幕后做多方统筹。在这个过程中，我真真切切地感受到了痛并快乐着的分裂感。这次以导演演员的双重身份面向大家，希望大家喜欢和接受我的新作品。幸福近在咫尺是已完结的言情小说，小说作者是顾念青。新时代剩女男，宅女加剩女，难上加难。上班下班公司家庭两点一线，想找个优质男人那是多么艰难。不过姑娘们千万不要怕，赶紧上游戏那才是王道，说不定缘分就是那样撞在身上，到时候可千万别被装撞晕了哦。宅女一号晨曦姑娘成功脱剩，脱剩秘密武器玩网游。不过从目测来看，这个电视剧似乎并不是根据这个小说改编而来的呢，或许是一个原创剧本，毕竟这个剧名有些大众化，让我们拭目以待吧。